打开圣经马尼哥多前书第十三章38节，我们接下去看好不好？我不知道你的太太有没有问过你这样子的问题啊？有一个太太就问她的丈夫一个问题，不知道你们听过，听一下啊。她就突然间问她丈夫：“老公，如果有一天我和你妈妈同时掉在海里面，你要先救谁？”哇，这个问题糟糕，总之你打什么也死的啦，对吧？如果你回答说我救你先，你就成为不孝子；如果你说你救你妈妈先呢，你的老婆就吃醋死了。这个男人很聪明啊，他就说你放心啦，从今天开始呢，我会同时带你们两个产业的。学到没有？学到没有？就没有事了吗？对吗？放心，总之你去他会去，他去你会去的。OK。来，弟兄姐妹，我们来看，继续看完全的爱，在家里面最重要就是爱。那弟兄姐妹，有爱呢，圣经说能遮掩一切的罪。有爱呢，你的婚姻就美满幸福。我们的教会要成为众人的榜样，要成为这个社区的一个光。现在的社会里面不再追求完全的爱，而是追求扭曲的爱，使到在家里面的很多的黑暗的事情发生。那在教会里面，我们成为基督徒，我们有了真理，圣经的话语在我们心里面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要成为众人之光，我们要成为众人的榜样，使到我们的婚姻生活，我们的生命成为人的见证，让人看见来了恩典堂的弟兄姐妹，他们的家庭生活，他们的婚姻生活会改变。阿们吗？那弟兄姐妹，当你要追求完全的爱，真正的爱的时候，你不能靠着你的经验，也不能靠着你的过去，或者你不能靠着你的学习，从上一辈子上一代的人学习得到爱。原因在哪里呢？他们也是罪人，我们也是罪人，所以他们在家里面也是同样的追求到了真正的爱。所以在家中呢，就有很多黑暗冲突，甚至暴力，甚至是离婚的事情发生。到今天为止，我们基督徒还是相信爱能够永恒，好没吗？爱能够是享受的，阿们吗？爱能够到老到死的，阿们吗？所以这里就告诉我们说，爱可以长久的。来看圣经，今天的圣经里面就教导我们实际爱的行动，使我们的爱得以完全。看圣经哥林多前书第十三章38节，圣经这里说：我若将所有的嫖妓、穷人又舍己身教人焚烧，却没有爱，仍然与我无异。爱是恒久忍耐，又有恩慈。爱是不嫉妒，爱是不自夸，爱是不张狂，不做害羞的事。这是前两堂我们都讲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分享，一起来研究这下面的三句话。爱是什么？大家说，不求自己的益处，不求自己的益处，不轻易发怒，不轻易发怒，不计算人的恶，不计算人的恶。低头祷告，阿爸天父，我求告你的圣灵，今天早上我们在人面前承认不配、渺小、缺乏，我们渴慕你教导我们，渴慕你圣灵浇灌我们，好让我们明白爱，让我们的生命，让我们的家庭在人的面前成为你的见证，荣耀你的圣名，将一切荣耀归给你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第一，我们来看，不求自己的益处。大家说，不求自己的益处，不求自己的益处。这个不求自己的益处，整句话的这个原文的希腊文的读法呢，叫做 Zedeo。 大家说 Zedeo。 Zedeo 这个呢是意思说什么？不去找自己的好处，不去发掘自己的好处，不去追求自己的好处，不去请求或者获得自己的好处，或者去渴慕自己的好处。弟兄姐妹，婚姻两个人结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圣经告诉我们二人成为一体，对吗？所以
没有再有自己在里面了，他在里面，你在他里面，完全不可以分开来，也不能啊分隔来到底是谁的。所以当你结婚那一天开始呢，你就要准备什么？没有自己了，没有自己了。所以你要准备什么？完全付出，完全舍己的牺牲的。那对不对？谈到这里的时候，很多人就出来问题，就是发觉到结婚过后他很多东西不应该拿出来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通常 OK， 通常一对夫妇如果结婚的时候，通常自己有自己的思想，自己有自己的要求，希望从对方的身上得到一些他要得到的东西，叫做益处，得到益处，对不对？女的看男的，刚才看英俊高大，有没有巧克力肌，有没有，对吧？有，最好是有钱，大车大物，加上有 credit card， 最好银行还有存款的那种，啊，我嫁给他才有安全感，对不对？那男的看你呢？看什么？看头发，看眼睛，看身材，他要天使的面孔，魔鬼的身材，他愿意娶，对吗？所以他要求的就是对方能够给他一些东西。所以弟兄姐妹，到了一段日子，他得到了，或者是他已经找到了过自己的益处了，开始没有兴趣了，所以就有分离、黑暗的事情发生。这个就是婚姻的问题，还有家庭关系的问题。人的爱不能长久。耶稣就叫告诉我们，圣经里面就告诉我们说，什么是爱？爱可以长久的，爱要做出一个行动，就是开始你要爱对方的时候，就一定要准备不求自己的益处，单单付出和牺牲。那弟兄姐妹，好的时候，我们的情况就是倒反。我通常教导弟兄姐妹，当你还没有结婚的时候，大家说眼睛开大大，眼睛开大大，看清楚那个人，看看看，很多还有的看啊，你们很有福气，还有的看啊，有一些人已经不能了耶，还有叫眼睛看大大，这样说开大大，开大大。结婚过后呢，一边开一边关，大家说一边开一边关，这个叫只眼开只眼闭，就是舞台太多了，舞台太多了 ，OK， 啊，还是说了，结婚过了三年，我突然叫了弟兄姐妹，两只眼睛把它闭起来。这个叫什么呢？这个叫蒙安台，明白吗？弟兄姐妹，蒙安台就是不用再看了，很多东西啊，你看到了，你当着看到就对了，没有没有看到，没有没有看到，就这样子就好了，模模糊糊过了一生就是幸福了。很多人就倒反来，倒反来，还有结婚之前怎么样？眼睛闭全部的看，就是看到最美的地方，哇，最性感的地方，最潇洒的地方，不要看了，其他的不要看，他的缺点什么不要看了。结婚过了开始偷看一点点，开始看到了，哎呦，真的有些问题，有一些问题。那你知道结婚越久，眼睛开得越大，看得越清楚，越来越挑剔，越来越吹毛求疵，越来越找毛病，对不对？倒反了，原则倒反了。所以怪不得今天婚姻生活、婚姻关系出问题。记得再来一次了，还没有结婚，眼睛开得大。结了婚，一边开一边关。结婚过了三年，全部都关了，不要看了，不要来，你那年是幸福的。所以跟你旁边的老婆说，不敢来。因为到了你结婚过后才觉得说，哎，很多东西我不应该付出，很多东西我不应该做的，很多东西我不应该看到的，那就麻烦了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开始进入这个婚姻的时候，你有一个非理性的思维啊。非理性的思维就是觉得说他要给你什么。我也是问你，那记得对不对？爱怎么产生？
爱是透过付出和牺牲才能够产生爱，大家一起说来，爱是透过付出和牺牲才能够产生爱，没有付出没有牺牲不会有爱的产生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如果我坚持只自私顾自己，我所有的都要占有，所有的都以我为中心，那个不是爱，那个叫瑕疵 possessive 瑕疵。什么是爱？爱是向对方表达出来的，爱是向对方付出牺牲，那个爱的关系才能够产生。所以圣经就讲得对，爱是不求自己的益处的。当你来到了家，大家在一起了，结婚了，就没有自己了，很多东西我都放弃，我有很多兴趣的，我一个星期我可以打四次的美美灯，这是我的最爱美美灯。到了结婚有了孩子，我开始接到每一次，如果我今天找到那个时间可以配合我打美美灯了，我老婆不喜欢我就换天，老婆不喜欢我就换天，换到她喜欢的，她没有做工的，或她就是甘愿放我出去的的情况底下 ，OK 啊，然后我找到一个地方，找了以后，她如果真的有需要的话，我还是今天本来哇那个心情啊，等着我打完的那个心情啊，但是到了晚上的老婆有需要，哎呀，我还是哎呀。不美了，我想去了，这样子为了孩子，为了家，为了太太，为了少吵架一点，少冲突一点，觉得看啊对方的需要一点，放弃。所以有时候一个月才打两次，有时一个月才打一次，有时有人打多次，哇，当时不认识。为什么我开始学习不求自己的益处？我很喜欢你爸，每一次就要给他垫的时候啊。看到跌了，跌到了，跌到了，跌了我两千块，我在那边躺了一个多钟头，其实我的脑袋在转，要买还是不买？牛奶粉好还是跌了好？牛奶粉好还是跌？结果选牛奶粉，结果选牛奶粉又在放弃。每一次去到那个音乐店的，我很喜欢，我梦想是买一支萨克斯风，四千多块的，啊，我想要学萨克斯风的，每一次都是摸摸吹吹摸摸吹吹，人家吹到给人家骂。那他就来想买，为什么我想到这世界上如果拿来买牛奶粉多好？情愿就这样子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不再是想自己的益处了，开始爱就产生进来，那很奇妙的，很奇妙。我告诉你，你怎么样付出，你怎么样回馈的？如果你怎么样付出向对方，通常向对方就得到这样子的回报。夫妻之间呢，就是不了解一个秘诀，常常觉得你先听我的，你先跟我的，你先给我，然后我才给你，所以永远就得不到对方，你永远就徘徊相骂，重复在那个眼前那边，那个恶性循环转啊转啊，你一直要他给他，就是不给你。婚姻的秘诀什么？爱的秘诀是先付出，先牺牲。才能产生爱，你要他给你吗？你先给他，你给他，我告诉你，人心肉做了，没有一个不感动的人，阿妹吗？如果你娶到这样一个，真的你全部都给了还是不感动，也是你的错，因为都不把酒，盖错安抓住不，对不对？如果他是一个正常的人啊，我说正常的老公啊。是吗？脾气坏一点的那些另外讲，总之人心肉做了，你怎样对他付出啊，到头来他还是会回报你，这个是一个定律来的。你能够舍出去，你自然会得到回报。爱是这样子，爱的关系就可以奇妙的关系，如果不付出不牺牲的话，爱不能产生的。Amen. 所以从今天开始，弟兄姐妹，我们来学好不好？不求自己的益处，好吧？你跟 B 姐忙一下，不求自己的益处，看到吗？第二，我们来看，
大家说不轻易发怒，不轻易发怒。那就觉得我们看这个字眼的时候，我们来学习念念它的原文的意思啊。很难读的，我也读了一塌糊涂的，大家学习啊。怕 ox gu no， 怕 ox gu no， 看到这些字啊，怕 ox gu no， 怕 ox gu no， 这个意思呢是使人厌烦，就挑破、嘲笑、鄙视，让这个火啊点燃这个火起来。那弟兄姐妹，在这句话里面呢，其实重点不在发怒。我问你，打我啊！发怒生气有没有罪？生气没有罪的，生气是一种情感来的。我们人不可以没有生气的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看到强奸犯，你没有生气，就没有公义了。你看到杀死人，你没有生气的，不要听。我告诉你，你已经这个世界没有公义了，对不对？上帝有没有怒气的时候？有。你有看见耶稣发怒吗？有。他拿那个鞭子吗？去到圣殿里看他们摆卖东西的时候，他说：“这个祷告的店呢，不可以拿来做生意。”啪啪啪弄倒全部的东西，他发怒。发怒没有罪，发怒是一种情感。那发怒的情况也不能定为是严重或者是不严重的，明白吗？发怒的那个情况，有一些人啊，我看到有一些两公婆相骂，三条街都听到，他是没有自明的，他今天骂了三条街听到，明天呢他又两个人又好了，后天又在相骂三条街又知道，哇，我大骂特骂，不过没有伤害，这是他们的发怒的方式。有一些人写成什么呢？有一些夫妻写冷战，你知道什么是冷战吗？英文叫哭哦。冷战就是不讲话，你做到我三天不跟你讲话，还会谁理你？三天后才跟你讲话，哎，用这种冷战方式也没有关系啊，这是他们的那个生活的方式啊。有一些不可以大声的，你稍微大声一点点，他要自杀了，不能顶不住的。所以他每一个人发每一个情况每一个家庭的发怒的那个文化不一样，都 OK 的。但是呢，问题在哪里？圣经就教导说，不轻易，这个才是我们要注意的。不轻易，不要随便让那个怒气点燃起来，你要压制控制它。你看耶稣讲到生气的时候，对吗？在马太福音，他说你生气，但不可以到日落，他没有说不可以生气，他说生气不可以到日落。以前我在出信徒的时候，我看了圣经文了，我不太明白，生气不到日落，从早上生气到下午，那我晚上生气怎么办？他没有讲哦。原来他在说你要缩短，总之一天事一天解决，你的怒气不可以留到一天。今天的事今天地，明白吗？今天的事今天解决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怒气啊可以延伸的，如果今天的怒气不能解决的话，明天还有相当的事情的。你今天的怒气再加上明天的怒气就糟糕了，两个怒气了加起来，你后天的明天的怒气再不解决了，你就后天又在找一件事情又在生气的时候，你三天的事情一起拿来讲。所以那个怒气就越大越多 越延伸越严重。所以你看啊，很多的家庭，为什么暴力家庭呢？常常就是口角而已，对吗？吵架而已，慢慢变成打架。为什么？就是不解决。就是圣经的话语讲得很清楚，今天的怒气今天解决，如果不解决的话，它会延伸的，它会累积的。所以呢，让它发出来是好的，不过要解决。有一个研究啊，很奇妙，他说常吵架的夫妻啊，患心脏病率比较低的哦。那个狗急狗急不吵架的，或者一边一直讲一个狗的，一直狗狗狗狗急狗急的那个啊，会死得快一点哦。所以怒
气是没有错的，让他发。不过吵架有他的原则的，吵架有他的原则，用这些原则 key 关键来控制你的吵架。第一，大家说原谅。原谅，这里面告诉我们，你们要饶恕人，你们在天上的父也必饶恕你们嘛，对吧？所以夫妻吵架，一件事情就原谅一样。今天吵架锁匙，你就吵架锁匙好了。你不要拿面包也拉进去，不要拿那个厕纸也拉进去。总之，今天不见锁匙就吵架锁匙就好了，这是原则，明白吗？通常你看到夫妻吵架拉到祖宗十八代都拿出来讲的。那个几十年啊，他老爸从对他老爸也死了好多年，他还是一直记得那件事情，就拉起来跟这个锁匙一起吵，拉起来一起吵，通常就这样子，对吧？为什么呢？就是不愿原谅啊。吵架有原则的，夫妻吵架有没有错？没有错，因为毕竟你们两个是不同的个体，不同的文化，不同的家庭方式成长，不同的教育方式，不同的个性在一起的时候，当然会吵架。所以那些拿性格不合的理由来离婚的人啊，我告诉你是荒唐一个事。上帝的结合就是不同性格的才好，才叫完美。就是你所有的他没有，他补足你；你所没有的他有，他补足你，才叫完美嘛，对吗？想想看，如果我是内向，我的太太也是内向，整个家都没讲话。吃饭，睡觉，看电视，那不叫夫妻，那叫老人院，都叫老人癌症，对不对？爱是要做，你会看到一个做太太的，提着他，整天都有他的声音的，然后他丈夫就在那听，男性的听，很享受的听，这个叫情趣嘛，对吗？对吗？有些老公老婆的关系这样子的，他情愿他在家跟他相骂也不给他出去的。啊，在家的时候一直相骂一直相骂，他老婆的嘴常常喊着说：“对会摸地啦，那摸地要变得完美。”其他不在的他，哎，老公，几时回来啊？很想他，想要给他骂。OK， 在家里不高兴又想骂这样子，啊，他们的关系就这样子，一生人就这样高高兴兴，这叫情趣。所以夫妻冲突是必然的现象来的。为什么？如果你能处理每一个冲突呢，反而那个是结合的一个途径来的。这个是一个彼此认识的过程来的。当你到哪个地方冲突的时候，你知道这个地方你们不一样，所以如果能够协调弄给他一样的话，你们的关系又在增进。到那个时候呢，你就知道什么地方应该去，什么地方不应该去，什么话应该讲，什么话不应该讲，什么东西可以动，什么东西不可以动，你们开始协调，关系就增进了。而且互助互相配合的时候，那个婚姻关系才能够圆满，才能够完美幸福嘛。阿们阿们。所以冲突是必然的，不过冲突有它的原则。第一，要原谅。今天锁匙吵架过后，原谅锁匙，阿妹们啊，不要拉到明天，原谅锁匙。那弟兄姐妹，很多时候我告诉你，是你们告诉我们很真的话，爱人遮掩一切对。吵架到最后啊，对错不太重要了，只是情绪一种发泄就好了。吵架对错不太重要了，因为在这个婚姻关系里面没有对错这两个字的。总之你爱他，他错你爱他就对了，他对你爱他，他是你老婆，总之他对错你爱他就对了。没有人去分得清楚，没有人去理论到那些谁对谁错，不用的。所以我就叫你们结婚三年后公安来，两只眼睛闭上，哎呀，对错不要紧，总之相骂都是错的了，哪有对的，对不？哪有赢的，是吗？都是错的。第二，大家说不要长久，不要长久，可以相骂，按着圣经的话，不要到日落。今天姐姐我很自夸了啊，到目前为止了，结婚了11年多了，
OK， 我跟我太太吵架不超过两个钟头就好了。到今天，因为我也抓紧这个原则，他也抓紧这个原则，吵架生气不可到日落。所以吵架不是伤害来的，不是伤害的。等一下，你看我们两个牵手了，原因在哪里？因为我们都愿意走在上帝的话里面，追求真理。弟兄姐妹，如果你要婚姻能够被建立起来，你记得怒气是应该有的，你要认定这个，生气冲突会有的，但是不要轻易去，不要轻易藐视你的这个，看清你的那个吵架或者冲突的情况，要好好去处理它。怎么样处理？就是以这两种方式，原谅，不要长久。第三，大家说怎么样解决不轻易发怒的情况？大家说认输。认输。那婚姻关系，弟兄姐妹，记得冲突是必然会有，不过呢，记得要选择认输。很多时候夫妻关系为什么会越吵越架，就是其中一方死都不认输，死掉也就要争到他活起来，黑的也要争到他变白，对吧？输的也要争到赢为止，所以越拖越深，越拖越严，越拖越糟糕，总之用射尽所能的一哭二闹三上吊，总之要赢就对了，对吧？记得以前啊，我们有一个老明星啊，我们的时代的做《射雕英雄传》的翁美玲啊，记得吗？这个明星翁美玲啊，漂亮啊！哎呀，那个时候我看到她的时候，啊，心甜甜的，50多岁啊，我的偶像来的。不久过后呢，做了一半《射雕英雄传》，他就自杀死掉了，对吗？其实他不，报纸说他不是愿意自杀的，对吗？他是什么呢？他是为了赌气，要争到赢，放了 gas 炉，希望他的男朋友什么唐真燕啊来救他，结果就是玩出我来了，就这样子白白断送了生命，有名、漂亮、有前途，就这样子断送。又什么呢？死不认输，要做到他回头，做到他来跟从我、顺服我，到最后就这样子。弟兄姐妹，很多时候我告诉你，当你在想骂的时候，你稍微想一想，你觉得你会有错吗？会有错的。对不对？会有错的，再想清楚一点。其实那个错的才是你，才是我，对不对？只是不认输。所以耶稣就讲一句很好的话，他说：“你要用手去拿你眼中摘你弟兄眼中的刺，对吗？你先看一看你自己眼中的梁木啊。”狼也是起路也是挑啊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啦，讲来讲去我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啦，对不对？对吗？而你稍微退一步认输一点啊，过了吧，是吗？对吗？很多时候夫妻啊就是闹得很僵，就是不愿意认输，很在意那个输赢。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不这个计算人不计算人恶，不轻易发怒，就是为了不要你去追求那个输赢，你的怒气就不会一直在增加，一直在延伸，你就可以停留在那边，把你的婚姻问题解决了。当你婚姻问题解决了，其实你没有发觉到，当你好起来的时候，你根本忘记那件事情，不重要的。我们问
人为什么我们的怒气能够延伸，就是因为我们在意那个输赢。大家说，爱能遮掩一切的罪。爱能遮掩一切的罪。在夫妻里面。在夫妻里面。输赢不重要。输赢不重要。真的不重要。反正认输的才是英雄。还没有？认输那个才是英雄。以为认输这么赢，这么容易啊？赢很容易啊。认输的才是英雄，因为他是那一个保守他的家庭那一个。他是维护他的家庭那一个，他是行走在上帝的旨意那一个，他是领受上帝的赐福的那一个，他是主的门徒，他是得胜的那一个。得胜在哪里？得胜魔鬼的诡计啊！你一直不认输，两个都不认输，到头来什么样？到最后就是分开、分裂、决裂。那个时候你是英雄啊，其实你是狗熊啊。对吗？你看到 hero， 你 become zero， 什么都没有，对不对？什么都没有，就是为了那个口气。所以，来吵架三个原则：第一个，原谅；第二个，不长久；第三个，认输。感谢主！如果你学会这三个，你的婚姻生活肯定每一天都高高兴兴。喜乐喜乐，幸福幸福，阿门啦！啊，救我们来，救我们来！圣经里面告诉我什么是完全的爱？完全的爱是不计算人的恶。大家说不计算人的恶？不计算人的恶。哇，这个字很长啊！大家一起来念一下 ：log in zoom ahi。log in zoom ahi。希腊文的呀，希腊 log in zoom ahi。这个意思是计较去衡量。去计算，去认为、猜想、推测、推断，判断、评估，总之要去看，要去挖人家的不好。啊，各位姐妹，我刚才已经教导你，说结婚过后三年，眼睛把它关，不关它，反而你选择什么？看它最美的那个部分。你看它家里肮脏不脏？不要看。最美的头发，你心里爽的嘛，对吗？对吗？看到你的袜子没有洗，要看到你的太太的袜子真美，我不知道你要看什么了。总之看那个最好的、最积极的，通常就是倒反。在结婚过后呢，看得越来越清楚，越来越计较，越来越挑剔，这个就是问题产生。所以相骂常常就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你要求对方完美。同样的，对不对？想想看，这个是反弹的。你要求他，你觉得他会要求你吗？一样的嘛。你跟他讲，人家的老婆，人家的老婆，他也会讲，人家老公，人家老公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一样的。你以为你好到哪里啊？你不好到哪里嘛？我也不好到哪里嘛？你臭逼不会想，所以如果常常这样子下去，一直不断的持续下去，我告诉你，你的婚姻生活会幸福吗？一直在要那个他不能给的东西，一直在追求那个完美，你会幸福吗？反而我告诉你，常常打开你的眼睛，这你自己找的喽，你自己看的，你自己嫁的。没有人逼你嫁他，也没有人逼你娶他，是吗？所以这时候吞下去了，是吗？反而我告诉你，你如果全心去看那个最完美的那一点，你会享受你的外貌、外貌，你会享受，对吗？来念一下好不好？他们还报没报哎？拜托了对的，没有错的，OK，好，拜托，拜托。
是你的事，我还是觉得我最好的，在我眼里面，这样子来夫妻生活，我告诉你，你会你的爱会越来越增加，你的恨会越来越减少。我告诉你，弟兄姐妹，如果你真的要去计较的话，你找不到世上最完美的东西，无论是老婆老公或者是工作。如果你要换老婆，我还是鼓励你不用换的，一样的啦，一样的。我告诉你，你换了一个还不是有问题，你换了两三个还不是有问题。为什么台香港的赌王要嫁要娶了四个那么多，他一个发觉到够了，第二个还是不够，第三个为什么还不够，第四个还是一样不够。没有会，没有一个人会找到一个完美的东西，这个世上没有完美的东西的。但是你要相信你的最好，人的是人的事，这个上帝给我们是最好。阿门。你享受在一个最好的地方，不要去计较那些不好的地方，这个叫不计较人啊。当你享受在最好的地方的时候，你就幸福了。阿门。很多东西好的，往好的去看，这个叫 positive love， 积极的爱，积极的爱，常常想积极的，这样子你就不能称我每一天都喜乐美满。哪里写的？圣经告诉我完全的爱是这样子的。所以当你要建立你的家完全的爱的关系的时候，第一，他说不求自己的益处，不求自己的益处；第二，不轻易发怒，不轻易发怒；第三，不计算人的恶，不计算人的恶。赞美主，阿门吗？阿门。他们来帮我，对不对？外包了。